能把包划破。我们今天去这点辣椒，打算做烧椒。走，这妈有给你勒的。找不到他，你说什么？知道吗？啊！哄的轻的应该都会。嗯，看着哄的乖些哦。啊，不开心。一般烧焦都是轻的哄的。是。牛角辣椒。主要是因为之前吃了要管管那王贝的那个烧焦哈，嗯，吃那干十几块吃上瘾了，而且那瓶瓶也不便宜，一瓶瓶差不多十几二十块钱就弄几点儿，没成本，自己摘点做，还没什么成本还。刚让老爸给我们发炭了，等会儿我们回家洗干净就直接上火烤，做这个应该很简单。也可以当炒菜时候的调料，也可以直接拌饭吃，都非常好吃，也很下饭的。辣椒的吃法就非常多呀，等我这辣椒就是一盘菜。觉得泡的是今天第一次解，使之。这种吃法，以前老一辈的人就这么吃的。辣椒多年生的植物，如果能过冬的话，开春会有老庄辣椒吃，但它的产量不如新苗辣椒。我们有做过对比的。茄子也可以烤，烧烤茄子。走了。二妈，你开灯了呢？二妈，你打开。耶，怎么样？忘记了。堵着，还香，哇，银子都起来了，炒骨灰，嗯，撒点烧烤料往上面一撒就可以起来了。好了，滋滋冒水，越来越香。嗯，老板，好香。吃哪子呢？妈吃哪子呢？老爸也开始回忆他小时候。我说谁等死了啊？谁给你等死了？那人当时多吃药，咋这么到这里回啊？吃不着啊？想些什么？你连那个都不知道。真真生的，我得活成感情的。寒假溜回。寒假溜回啊？你寒假回不？回儿子就回了。不用拍了。他等这回去接啊，回去先。剥几个大蒜，一会儿放里面，口感会更好吃一些。
红辣椒，不香。睡觉。撒一点白酒，50度，盐，今天饭具，还有个拌饭，还有下面的时候放一点，或者是起煮的时候起，都是很合适的。喝不起。可以，辣不辣？正好，不是特别辣，有点辣味。也可以多放一点油，再就泡多些，所以就放点白酒防腐。不放油的话，就可以保存时间更久。装汤啊，吃完再倒。陈一鸣带一点，他说学校里面的饭菜没什么味儿，正好这个辣椒不是特别辣，就这么一小盒，应该可以吃个2-3天。这样做好了素食就可以吃了，就不用再腌了。倒点水，隔绝一下空气。有的是放老鼠。摆环境。这是春卷皮，就是凉面皮，碳水包碳水。嗯。再加上昨天做那个辣椒，哇，好好吃。啊，这个酱段好好吃啊，软软的，甜甜的。还有豌豆吗？比红辣椒还要辣，红辣椒反而不太辣。青辣椒吃的汗都出来了。